哪一句？台湾谚语，说明台湾早期社会家庭财产继承的状况。台湾谚语，取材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。欢迎乡亲们转发到自己的聊天组群，协助推广咱们的母语。多谢，感恩。台湾谚语，查某囝得田园，查某囝得嫁妆。说明台湾早期社会家庭财产继承的状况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